哟，来了哥。啊，对，帮我看一下我的车吧。等红绿灯的时候，那个转速表忽高忽低的。这台车跑多少公里了？差不多15万公里了。哦，来上车上车，咱试试。嗯。哎，是这样呗？啊，对对对，就是这样。哦，我知道啥问题了，咱回去吧。咱就把这个进气气管的积碳一清啊就好了。这儿就是咱们要拆的进气气管了。这里面这么黑的呀？对啊，这黑的全部都是积碳，手工刷。洗的咋样啊？耶，才洗了一大半啊，还得等会儿。我看看。哎呀，这效果不错呀。把节气门洗一下。你看上面这一层黑的呀，也是积碳，就是它一增多的话呢，油耗也会增加的。可以了。走，试车。